走进深宫后院，走进大清皇朝没落的一页历史中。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倾国倾城，请绍兴老佛爷慈禧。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，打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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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打！场面壮阔，巨星云集，狄龙、逍遥、卢燕、凌波、江大卫，绚丽奢华的一代皇朝气数将近。哎呀，厉害，被蒙在鼓里啊，罗大老佛爷，好人歹人你也分不清，殿下已经保不住了。大清王事无天理，你当了这么一个可怜的皇上啊。大导演李翰祥登峰造极之作《倾国倾城》。